知道我的观众一定会知道，我个人很喜欢卡梅拉低阶项产品。虽然他们说很商业化，是归很商业化，但是不得不说，他们确实是很好玩。如果他讲第二，绝对没有人敢讲第一啊，算是我个人觉得很巅峰的一个系列作。Dragon Hunter Z 的一个升级套件。第一个点是因为我个人很喜欢游戏这个主题啊，虽然我游戏玩的很烂，但是我觉得它那边形象设计啊，真的很有我以前红白机啊、超任啊、PS 的那种形象。我玩游戏最开心的就是那个时代。再还有第二个点就是说呢，它基本上可以忠实还原出剧中那些小小的那种支援角色，因为呢在剧情里面变身前都会出现一个非常可爱的吉祥物，然后最后就是跟我们的 XZ 进行合体啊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要玩的这个东西啊，基本上就是前期差点让系列作完结的一个最强道具啊，看到一个非常非常凶猛龙啊 ，TV 里面一模一样啊。再还有我们的 XZ 装上的样子啊，跟大家讲一下啊，他们都是10品10拍哦，可见这个到底做的有多么夸张啊！如果假设你所有角色都有买的话，就会跟剧中一模一样啊，4人一起变身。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我们 XZ 的一个样子，多人一起混战之后的样子啊，这是联机形态啊，超级无敌帅，我真的超喜欢这个的。如果日后大家想要看，我会补齐，因为呢，这2包我有买。这2个我有买，因为我们今天重点是我们的龙骑士 Z 嘛，所以这些东西我们可能就不会额外详细的玩它。想看的话，我们之后再开一篇其他骑士篇啊。虽然剧中看起来很威猛，但是不得不说，我觉得这个套件有点寒酸。用心点是它要给腰带的一个替换件啊，这个很棒。虽然它没有涂装，在开始玩之前，我们就直接给它看细节涂装，这样的话我们等下就方便等下直接游玩。这个涂装涂的很扯，你知道吗？完全看不出来是低阶项产品啊。如果喷个消光，应该就是感觉像是高阶了啊。有没有？2边眼睛都上。我现在发现，原来它的脚、它的牙齿部分基本上是采用类似那种香槟金的感觉啊。龙身体的部分基本上就是整个没有涂装啊，因为它这个也是比较不显眼的地方，所以没涂装蛮合理的。Brave 的一个部分啊，基本上就是剑，它是铠甲基本上是给你可动，所以等下是不会影响可动的。只是还是可以看出他们偷懒点啊，就是他们的铠甲只做一半啊，这也算是他们偷懒的地方。这种东西就是能省则省啊，所以他们就只做一半，涂装也只有涂一半给你。但是这个剑的部分蓝色涂装，我觉得涂的还不错。然后呢，再是杠的一个部分啊，杠的部分的话，基本上就会给你一个迷彩风格这样子。其实2边的风格真的完全不同啊，看出来也是有应对各自骑士的样子啊。然后呢，迷彩风格之外呢，然后手部的部分也跟刚才一样，银色涂装，但也只涂一半。然后盔甲这边也只给一半，然后腿的部分这边是蓝色的，基本上这2个是一套的，因为他们等下变身会在一起。前面这边盔甲也有，然后脚的牙齿也是有的。很赞，但是这边一样只给你涂一半。然后呢，不得不说这边的关节其实还蛮多的，这边有给你一个球关，然后这边还给你前后关节，再说这边还给你关节。另一侧这边的话也是一样是有涂装，然后再来是类似那种 monster 的一个迷彩涂装啊。因为由于它本身没什么涂装，只有把手这边有涂装，所以我们这边就不细看了。这2边对这2侧进行合体，这样头部装好。脚的部分的话应对这2侧，这边跟这边。再来是安置双手，双手的话就像是放在这里，像这样，另一侧把这个抬起来，这样子，我们龙骑士 V 的一个应该可以算是 BOSS 形态吧，因为毕竟它也算是他们攻略的一个 BOSS， 这样就完成了好。这个形态之后，基本上有极强的一个爆发力，右手是剑，左手是枪，然后呢又会飞，虽然那个翅膀有点小，但是整体看也是非常非常凶猛。而且重点是呢，这整只其实老实讲，我觉得可动都不错，除了基础的双手双脚，重点是它连头部的部分都是可以做些微调，就是借由下巴跟上面去做些点头啊、张嘴的姿势。所以总括来讲，我觉得光一个龙的形态可以完成这样，已经是很夸张的一件事情，好不好？因为毕竟它就是个套件，所以呢。我们3人组就变身完成，好不好？其实应该算是4人组，每个人各获得一个部件去分担这个过强的力量，然后全部人都变成 level 5，然后联机形态这样子。从我们的 Brave 这边的话，就可以看到右手的话是属于他的，然后呢，他的武器的话，基本上也是很符合他的风格的一个大剑啊。中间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我们的 XZ 的话，毕竟它是主 C 嘛，所以呢，胸口啊跟翅膀部分还有
龙牙的部分，就给我们的 XA。再来就是换我们的枪的部分，枪的部分就是获得一个枪的套件。我们可以前面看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大炮。其实我后来认真想一下，这个形态啊，不管是它的组件啊，还是它的一个呈现方式啊，看得出来真的是为商业低头啦。因为呢，不可能你先从 TV 那边出发，然后呢要把它做成实体化商品，不可能做的那么顺利啊。这个理论上来讲，应该是先有产品再投在 TV 里面啊，所以呢大概是这样的感觉啦，也蛮合理啦。最后就来我们车侧部分，车侧部分我个人觉得算是比较惊艳的，好不好？虽然我们的 Brave 啊跟枪它各附的左右手嘛，还有左右腿嘛，由于本身车侧的一个特殊性，因为它就是一条 Old Y 变过来的，它整个展开之后它是没有四肢的，这个在产品的设计上就直接让龙的双手跟双脚直接斗上去啊，去衔接出来，让我们的车是可以站成一个完整的人形。有没有？连这个最经典的吵架完后一起挡子弹的镜头都可以做还原了。这个算是我个人玩这组最主要的目的啊，因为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太经典，真的充分展现出什么叫做玩游戏大家会吵架，但是面对了强大的敌人，大家又必须一起反攻的一个点啊，我真的觉得超级无敌棒。前面的连击形态结束之后呢，当然要看一下我们这个单一变身的一个最强形态啊。这个形态我讲讲就是将所有的装备全部装在身上，看起来体态非常非常优秀，好不好 ？LVU 啊里面看起来最壮观应该就是这个形态。基本上我们右手的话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大剑，左手的话是我们的一个巨炮。正中间的话是我们 XA 包覆在龙牙里面的，所以呢，整体的这种重装感，我觉得玩起来是很爽的，好不好？尤其在装备的时候啊。但是这个形态还是有一些缺点，就是它的可动程度变得非常的糟糕。因为有距离它本身是有搭一个龙的骨架嘛，卡点的话都会卡回去，就卡回去上面这边，所以它手可动部分的话，基本上只差这边。腰身的话当然一样是可以转，然后呢头部的话一样可以动，这大家不用担心。腿的部分的话当然是完全没有干扰，反正它大的就是没有装甲，它只有在脚掌是没有装甲。但由于它本身套件这边背后还是有收纳一些东西啊，所以你整边的关节还是稍微有一点影响。当然我觉得还算够用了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套件总归来讲，如果你要拿来摆是 OK 啦，可是我觉得它还是比较适合属于那种游玩变身的一个过程啊，因为呢这个才是它真正精髓所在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龙骑士 Z 套组的完整开箱，我觉得玩起来还算是蛮好玩的，在变身过程中，而且玩起来不会太复杂，也不会太累，你可以把它变成一只龙，或者是拉变这样合体的形态啊。可是我当初会说 LVU 啊，一半是因为我想要体验它变身的过程，大家也知道嘛，卡梅利亚变身过程确实是蛮酷的，所以呢看得出来官方在于这种变身的过程啊是下了足了苦心，而且在实体商品上可以做1:1还原，真的是非常非常屌。但是如果真的是要论收藏而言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收藏最大价值就是在于它的恐龙形态啊，就是你可以把它所有游戏的那种怪物啊，然后摆成一排，会非常非常漂亮啊。所以就看个人啦，我觉得可以玩一次，然后剩下时间就把它变成恐龙形态进行收藏。总归来讲，算是蛮推荐的一个产品。如果喜欢请把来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